妈妈，妈妈，哎呀，这，哎呀，咋来了这？你怀这个孕，大热天你跑啥跑的？我不打你。哎呀，妈妈想你了，想你了，来也不提前打个电话告诉妈妈。妈，那个，这次我们俩是专门陪我哥来看你的。你哥咋还有陪呀、啊？人呢？门口呢？妈，你要先有心理准备啊，淡定啊。咋了这是？听我，还不进门？听我啊！去，现身啊，现身！哎，在门口站着，这孩子，你说听，这个死孩子，哎呦喂，这个傻儿子呀！你想妈妈还站外面去？妈，你挺好的吧？好，你好吗？跟你说个事儿呗。啥事儿啊？重要的事儿呗。啥重要事儿？你咋了？我要结婚了。你说什么？结婚。你又结婚？你刚离婚几天就结婚呢？你啥呀？这孩子你。那感情转移咋这么快呢？你啊，你急什么呀？想当初你着急让我结婚啊，现在我要结婚了，你又急了。那人杨天真呢？他也要结婚。哎呀，他也要结呀？这年轻人咋了？这是啊，拿感情当儿戏，咋这么不负责任呢？有没有感情？懂不懂感情啊？这是啊，这妈妈这是还没调整过来，你们怎么这么快就？你还觉得他好啊？跟你说心里话，儿子，妈妈回来睡不着觉的时候就想啊，天真这孩子，你越想他越好，他哪都好，真的。说真的，你再也找不到像他这样的女孩子，他呀，也再也找不到像你这样的男人了，真的，妈妈后悔。你说这么一个孩子。生拉硬扯的，非让你们俩分开，真的对不起。行，过去式。再说了，你现在是叫啥呀？啊，你们年轻人什么闪婚闪离，你还闪电呢？你咋这么快又要结婚呢？你啊！行，不提了。他也要结，你们。哎，回来，把你未来嫂子叫来。哎，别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叫那个天仙俺也不见。我跟你说啥呀？这是，俺接受不了。这妈还没反应过来了，又一个，真是。妈，啥人呢？还没见面就骂什么骂？妈，哎呀，天真啊，哎呦，哎，天真啊，哎呀，是你呀、啊，哎呦呦呦呦，你可想死俺了，孩子，哎呀，哦，你要结婚，他也要结婚。你要嫁他，他要娶你，对不对呀？哎呀，这哪叫结婚，你们俩这叫复婚。妈，那您能同意吗？哎呦，孩子，妈妈举双手同意。哎呀，真是的，你们俩才是天生的一对呢。那个，好好过日子，以后这个生个胖娃娃那更好了。妈，说啥呢？啊，对呀，没有孩子也好，好好过日子就行了。这小米不是有个孩子吗？咱们好好带他的孩子。哎呀，妈妈这一辈子没干过一件错事，就你们俩这件事儿，妈妈错了。您可不是就错这一件事儿，您是一错再错。你们俩干什么？唱双簧啊？闭嘴！进屋吧，爸。妈。我爸妈也来看您了，人呢？哎，村口呢？哎呀，太好了！那个虎子，你别让小米干啊！赶紧杀鸡，还有那边那猪，去赶紧啊！小米啊，你慢点啊！快去吧，妈！你放心，我们做饭。不是你歇着吧，你歇着。哎呀，真是够累的。什么？我看这地方还不错。这个太远了。我说过去，我不走了，快点看啊！这地方挺好的，没地方。地方可窄。哎呦，我。不用了，妈。
行了，菲菲，你少说两句吧，坚持一会儿，胜利在望。来来来来，哎呀，天武，快点把他给拉起来。快点，来，来，走啊！来来来，妈给你比赛。哪儿的？哎呦，亲家，亲家，哎，好好好，爷爷，哎呀，这得是年轻人的年纪嘛。哎呀，小点声的，赶紧倒出地来。哎。谢谢大家。今天站在这儿，特别激动，也非常喜悦，能够在这么一个优秀的公司里，和各位优秀的同事们一起共事，一起分享工作中的喜乐，一起分担工作中的压力。我想，这已经是生活给我最大的给予了。说到本职工作，有人问我，你是怎么做到销售出那么多保单的？我的答案很简单，我真诚地面对我的每一位客户，用心去了解他们真正的需求，用我的专业知识和专业能力为他们制定一份贴心的保险计划。各位同事们也都了解我，我这个人没什么雄心壮志，也没想过去当什么第一名，我就想站在第一名的身边，为他鼓鼓掌，加加油，这就很好了。而我自己呢，做好自己的本分的工作，该工作的时候全心全意的去工作，该生活的时候全心全意的去生活。无论生活还是工作，我都真诚地站在对方的角度为他们着想，让很多事情可以变得简单一些，也天真一点。就算结果没有达到我的预期，我想也不会差到哪里去。因为我坚信，在人的生命过程中，过程比结果更重要。